非常香浓烈的辣椒。无尽肥肠，无尽大葱，今天厉害了，有多厉害？做个肥肠包大葱，绝对好吃。那确实够厉害的，还没开始做呢，都知道好吃。那我要说难吃，还有人看吗？高。面粉只用盐，不要用力，使劲抓洗。这东西洗的人是真不吃，吃的人是真不洗。你能给我形容一下这是啥味吗？嗯，这给放了3到5天的粑粑一个味儿。好家伙，老乡，肥肠焯下水，葱姜、高度白酒，先把肥肠卤一下，来点清水，大料、糖色、生抽、老抽、盐、难得，给它先卤一个小时再烤。你叫叫葱伯伯吧。我这是管播葱吗？不播也中，晚上你给我等着。哎，穿成这样也没有避免料，恁在家的都是穿成啥样，管避免干活。朋友们，看这血还是满满的，吃一嘴的味儿。把葱从这给它穿进去。穿好都是这样的呀，看着多漂亮，等会一烤就起了。从3块钱一根变成30块钱一根。媳妇在穿肥肠，咱现在开始生蛋。夫妻搭配，干活不累。上大肠，真漂亮，说你嘞。刷一层薄薄的油。人间烟火气，最抚凡人心。我都快呛死了，你还在那抚人心抚人心的。小烤了以后，这颜色已经开始微微发黄了。再刷一层烧烤酱，去臭增香。非常香浓烈的辣椒。现在是啥味儿吧？现在是肥肠味儿给大葱的味儿融合到一块了，大葱的味儿完完全全叫肥肠压进去了，脆香脆香的。这样葱吃了不辣啊？就是葱有点难嚼。后边葱没烤到啊，一口咬下去有点上头。哦，快顶晕了，眼泪都快出来了，已经烤的外焦里嫩，看，起飞，完全吃不到馅的感觉。这个葱已经烤完了，这个葱现在啥程度吧，就那种半生都不熟的东西，就那个感觉。我小时候都有个梦想，一咬里边的蝎子出来了，巨烫刺针了。完全是靠这个葱解腻的。我这葱有啥真辣死哎！哇，太爽了，太香了，满嘴喷油。说实话，这葱有点耽误事了，味道是不是？已经吃不出来肥肠的味道了。感觉咋样？好吃的，大哥。来，谈过那么多女朋友，有没有人为你做过饭？没谈过女朋友。我又不计较，我心态好，这些东西天天瘦了，瘦了咋了？这我吃完不赖。好样的。来，我给你表演个绝技，一口吞肠。
来来，枕头拿紧，来来来。那保存意义何在？啥子嘞？我感觉你吃的满嘴是陈旧。这已经烤的骨肉分离，滋滋冒油了啊！看，用啥针给拔来吃吧？你看这葱里边冒烟，非常给这边包着，还热气出不来。我吃完已经烫嘴。你也别说，这非常一烤，外皮焦焦的，跟那种干煸肥肠锅差不多。大家猜一下，小菠萝是吃肥肠还是吃葱啊？来，二选一，菜狗，真是菜狗，你永远只配当个菜狗。那他不吃，我吃了。他刚舔住没？嗯。他刚舔住没？好像没有吧。不是。我是不是吃出幻觉了？咋了？吃出羊肉串的味道。我先吃猪蹄儿。我先吃肥肠。乖乖。五斤猪蹄，五斤肥肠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碗。我是老夏，好久没有吃肥肠了，馋坏了。是嘞，有一天了吧？一天不吃，如隔三秋。今天买了五斤肥肠，五斤猪蹄，给老夏做个肥肠烧猪蹄，好好补补他的脚。大姐。我是手受伤了，手足同心，概念一样。简单给它清洗一下。你看人家蹄子多白，你看你那蹄子血嘞。嗯，有白有嫩。你给煮过去吧，肥肠反过来简单洗一下，里面有不明物体。煮脚下了，在里边的毛一定要给它烧干净了，要不然等会儿吃我长嘴。先把蹄子焯下水，加入自己家的水，葱姜、高度白酒。焯好水捞出来洗一下，非常干净的，锅切大一点，等会吃着爽口。就这一块都讲给小菠萝了，最好吃的地方，我自己都不舍得吃。来，小菠萝，过来，看你馋的那个样，一点都没出息，给。媳妇，这秋天是真无情啊，叶子都变黄了。哎，看到这个场景，我想高歌一曲。菊花残满地上，你的笑容已泛黄，花落人断肠。我，咋了？你唱歌除了你自己能听下去，狗都听不下去。菊花残满地上。锅热加油，葱姜一点都不要酱，下油大料一块给它炒一下，炒香后倒入肥肠猪蹄，接着煸炒，再来两锅啤酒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难得，倒入高压锅，加入清水。再煎两个山楂条，山楂、冰糖，盖上盖子压半个小时。媳妇，大家都想看你化妆的样子，你给大家画一个看看呗。我没有东西，只有口红。口红还是你三年前我买的，不知道过期了没有。那不碍事儿，赌的也不是我。口红你画完之后还得这样一下，大牙露出来了。那抹不均匀。你画更像刘昊然了。你别自恋了嘛。我已经期待妞妞长大的样子了。长大了也不像你啊，多放我。放谁也不能放你，媳妇都找不着。肥肠炖猪蹄儿，肥肠烧猪蹄儿已经炖好，哪味儿？嗯，熟悉的味道，原来的配方。看这肥肠已经不是，看这猪蹄已经炖的软糯了。你那滋味儿你这个肥肠跟猪蹄炖一块尝尝啥味儿？嗯，就是这味儿。嗯。
非常嫩主蹄的味儿，这主蹄用筷子轻轻一提，直接都脱骨了。嗯，糯叽叽的，到嘴里都不用做，顺着喉咙都下去了。这个才是精华，一个主食上都这一个。嗯，嗯，丁丁。嗯，这辣死绝了！哼，这嘴我崩。给你。这大肠头跟那个皮筋啊，又弹又弹又弹弹的。这可是猪山最贵的东西啊，会吃的吃门道，不会吃的看热闹。哎，他们都不知道。我来个你的主题儿。最近忙啥东西？越来越没见你了，姐。干点小工程。啥项目？咱没听你说。种麦去了，今年种，明年收，明年给你点来的麦。几十万棵植物，全部是由我亲手种的。反正非常咋吃都吃不够的那种啊，每天都想来一口。味咋样，强？嗯，白。这叫吃，说啥都中。你说这我小时候想起来，我那女同学，她有吃的辣条。嗯。我天天看她长得好看。你那时候就一提一口咬。Yeah. 就那种小的辣片儿。你现在有联系没有了？没有没有。你没吃过人家辣条啊？刚才你说小时候，我以为你有小时候的梦想了嘞。我小时候梦想都是啃个猪蹄子，再啃两分钟。嗯，放凉了切切，又是一道下酒菜。谢谢。这猪蹄筋还在这里啊！人买猪的这儿好多都没有这个筋。给喝面汤了，这汤喝了不了。先吃肉后喝汤，日后日子是小康。原汤化原人，是吧？嗯。给小菠萝尝尝，叫它哪味儿。那你哪有做一个味儿？我怕它吃多了消化不了。我喜欢这种润稀的感觉。我倒想问你一口，吃起来太糯太香了。这一根整斤。行，这肥肠其实都没洗得干净。嗯，都白洗得干净，洗干净都没有这个味儿了。洗得干净的我真不吃。我一般都不吃那洗得干净的。直接是买回来爱白皙，往锅里一下，喝点的原汤。那听不懂，那听不懂。要么吃火锅。别听了，多吃点。吃着嘞，吃着嘞，再来一块儿。抽空吃肚子呢。中毒了谁赔？咋可能啊？你没吃过吗？你吃过人家功夫。你没吃过吗？这玩意儿不一样的。嫂子手艺就是好，吃完还能防老。男人吃了抗氧化，女人吃了抗衰老。哦耶！这是真害怕，以后不叫他连吃啊。马屁拍的真好。